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小辉去旅行，用美丽的风光为我们的生命点缀精彩。咱们今天到的地方呢，是位于扬州市瘦西湖核心景区的花都会。然后这里面呢，有个古玩市场，也有个那个花鸟鱼市场。我现在已经进来了，这边就是水族馆，里面卖的都是各种观赏鱼啊，包括什么小乌龟啊，还有鱼缸啊、鱼食啊，包括那些什么有氧设备啊，反正跟这些观赏鱼类有关系的各种东西。这个就是各种的观赏鱼，然后应该是认知卖。哦，这边10块钱一只。哦，这边有20块钱一只的。它这个还不是很贵。哦，这边是25的。好像另一家有那种很贵的，几百上千的。我过会儿拍了给大家看一下。那我这家卖的鱼品质相对感觉就会高出一些，价格应该也是会贵出一些。然后好像一条要好几百，具体价格我也不知道。然后这边有5600。这边的话都是那种室外水池里面可以常见的那种各色的锦鲤那种，然后个头都非常大。这边就是红色的。这个鱼非常有特色，然后有10只脚，感觉像娃娃鱼，但是刚刚人家说不是娃娃鱼，具体是什么品种也不知道，但看起来非常有特色，长得感觉有一点呆呆傻傻、萌萌的。水族馆区再往前面走就是古玩字画区，就是扬州的古玩市场，然后里面有各式各样的古玩，然后什么钱币市场啊，这些也在这里面。这个对联啊、屏风应该都是那种老式的，老货旧货那种。里面有各式各样的老式的中式家具，瓷瓶，然后这个应该是达摩的像，还有佛像，各式各样的古玩。原来扬州的旧货市场这种古玩市场是在瘦西湖旁边，范围各方面都比较小，然后弄得也没有这样的古色古香。现在搬到这里来，感觉比以前规整了很多，也好看了很多。然后现在就到了这边的花鸟市场，这个岔路走过去以后，都是卖各式各样花卉的，各式各样草木的。然后前面呢就是各式各样宠物的。主要都是什么猫啊、狗啊，还有各种小鸟之类的。然后现在走过去看一下。这家是卖的鹦鹉。鹦鹉的种类感觉还挺多，然后颜色也感觉挺鲜艳的。这边还有卖这个小鸡，卖这种小兔子的。这边还有卖这个是什么？好像是那种叫什么的小荷兰猪吗？反正就类似于小老鼠一样的。这边应该是那个小仓鼠。买那个？太大了，吓人了。这边就是卖狗的，这小狗好可爱。活力，感觉特别有活力。这个狗应该是柴犬吧，感觉就有点呆呆傻傻的，然后比较温顺。卖宠物的现在感觉比以前少了很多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疫情的原因。从这边再往前面，就全部都是卖花卉的了，然后各式各样的花草。感觉这边这个花草特别漂亮，颜色特别鲜艳。这边都是各种盆栽，小型盆栽。然后我记得前面还有
卖那种各式各样的那种大型的，是种在那个你家如果有花园的话，种在花园里的各式各样的那种树木那种。这一家就是卖这种小假山装饰的，感觉这个应该还是要放在室外，就是如果有花园啊、小院子之类的，放在室内可能就相对有些不太协调。这一家就是各式各样的多肉，现在多肉很流行嘛，然后他家好像就是专门卖多肉的，各种多肉，大大小小的，五颜六色的，然后也感觉特别好看。多肉植物应该现在卖的相对比较便宜，因为卖的很多嘛。这边就是卖那种大型植物的，然后都是各种果树类的，然后这水蜜桃，然后这边什么兔梨丝、短子石榴，然后你这个真的必须家里要有花园，有一个院子，你买回去才能种植。哦，这边是奶油柿子、蜜橘、香椿，然后蓝莓、冬枣，都是各式各样的果树，都是比较大型的。这边呢都是卖各式各样大型的盆景的。然后扬州嘛也算是江南的代表，然后江南的盆景还是很有名的。这边呢都是这种各种大型的盆景，我感觉公园里面可能跟他们订货的会比较多，一般家庭用这种盆景可能有点压不住。在这个花鸟市场的最里面、最尾部，就是有一个小集市一样的，然后这种花卉集市，有点像小夜市一样的，一栏一栏的。也是卖各种花草花卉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花鸟市场基本上也带大家逛到了最后，花都会基本也带大家走了一遍。好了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